怎么了？你帮我在星光证券开的定期定额，同学也有，他说户头的钱会自己长大。哎，这就是定期定额投资啊。那要帮妹妹开户吗？当然，理财要从小开始。我们还一起办了星光证券家庭存股账户，未来每年每个人都送500元手续费回馈金，我们三个人就有1500元。哎，可以省下更多钱来投资哦。哇，全家都能一起存股享优惠，我也要跟同学说。他的 APP 还能智慧选股，投资起来省时又省钱。亲子理财第一步，家庭存股好幸福。点击资讯栏连结了解更多优惠。套中道小书房，大家好，上次我们有介绍过《借物少女》这本小说，我记得是动画《借物少女》艾丽缇的原著小说，里面的主角都超小只的，每次都借人类的东西来用。对呀，他们很脆弱，但也都很聪明，在不被人类发现的前提下，利用人类的东西来过生活。不过呢，在第一集的故事尾声，大家还记得吗？艾丽缇一家人因为被烟熏得受不了，逃离了原本住的老房子。啊，那这群借物者们要住在哪里？住在野外吗？嗯，野外又没有人，没有东西可以借，这样活得下来吗？关于这件事啊，我们请来了来宾。这位来宾一直住在老房子旁边的一栋小屋里。哎，大家好，哎，叫我老汤就可以了。我现在虽然已经老 Coco 了啊，不过呢，我可是从小就跟着借物者一起长大呢。我知道他们的行踪，知道他们啊会从哪里经过。那，给你们看看我收藏的宝物。里面记录了艾丽缇在这段时间的野外冒险呢。嗯，离开那栋大房子，对何蜜莉、胖德、艾丽缇他们这些小人儿来说，的确是全新的冒险。外面的世界这么大，花花草草、动物、昆虫，有好多的事情需要克服啊。不过呢，他们所谓的冒险其实和我住的那栋小屋子息息相关哦。哦，有什么相关呢？下次啊，来到我的小屋，我给你们看看他们生活的小地道，还有小入口。哎，至于小人们在大自然发生的其他惊险事件，书里面都写得一清二楚，你们看了就会知道了。除了探险之外呢？《借物少女》这本书最有意思的地方是借物者从那么迷你的角度看这个世界，他们遇到的困难或是感受到的趣味，甚至是彼此争吵的事情，和我们一定很不一样。他们的探险，他们生活遇到的困难，都是我们意想不到的事件哦。嗯，关于何蜜莉、胖德、艾丽缇还有其他借物者在野外的故事，那就请大家来看这本《借物少女》一探究竟吧。《借物少女》由博士出版到第2集了哦。这本经典小说突破了想象力的边界，让我们的日常变得不可思议。快到各大实体或线上书店把书带回家吧。童话套用的粉丝专页也有超书福利社，大家都有机会，赶快来参加哦。